有的我不过是打疫苗之后出现的症状，包含我在卫生局通报的时候写到的头痛，四肢无力，全身瘫软，呕吐，我们因为这样子就医，一个字症状一个字都没有讲到哦。这位家属这么激动，就是因为她70多岁的婆婆在施打流感疫苗后6天在睡梦中过世。但她跟苹果新闻网投诉，当初向卫生单位通报严重不良反应时，明明有详述婆婆施打疫苗后出现的症状，但疾管署在记者会却只字不提，只说婆婆有心血管等慢性病史，认定死因跟心血管疾病有关，而不是施打疫苗所导致。她婆婆是在10月19号因耳后疼痛去诊所就医，并施打流感疫苗，隔天却出现头痛、身体痒症状，去急诊经诊断为疱疹后反加，随后又出现四肢无力、说话不清的情况，隔天因瘫软无力再度急诊，抽血检查出来也没有异状，25号却在午睡中离世，死因诊断是心肺衰竭。投诉人之一疾管署并没有透明揭露他所通报的症状，怀疑是不是想刻意隐瞒推卸责任。他原本是行动自如去打这个疫苗，而后产生的这些症状，但是他是归咎于他这几十年的慢性病。你这样公告，其实一直公告有一个死亡案例，就这样而已。但是我觉得对民众一般有知道的权利的这个部分，完全都没有说出来。对此，疾管署副署长庄仁祥解释：所有的不良事件，他不等于是副作用啊，到医院的病例也特别去摘出来啊，这些资料其实我们都有提供给两位专家看，那两位专家看了之后，他们大概大致上都是说这个可能跟他自身的疾病有关哦。庄仁祥也强调，所有详细病例都会送到接种受害救济委员会给委员做独立评估。